OK，那我们现在就来讲第10节课，就是 Shopee 常用工具的分享。就是我们很多朋友开始做电商的时候，你们还不知道有很多工具是可以提高我们的工作效率的。比如说我们平常做一张海报，你如果自己做的话，你可能需要花个半小时，对不对？但我们如果会使用这种做海报的网站的话，可能1-2分钟你就做出了一张海报了。所以说这个效率是不是很快？这样子我们也会有更多的时间花在选品或者运营推广上面嘛，对吧？我们今天就来讲到底有哪些工具能够就是提高我们的一个工作效率的。我们先来讲第一个选品工具。选品工具我推荐你们去使用 Shopee Fans。这个的话它属于一个插件，就是我们这个是浏览器嘛，对吧？然后它有一些额外的插件可以使用的。当我们浏览器添加了这个插件之后，你打开页面的话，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底下产品它的一个销量或者上新时间。比如像这一个产品，我们打开进来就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开店时间，然后商品的类目，然后月销量以及浏览量，对不对？还有上架时间也可以看到，对吧？包括转化率。无论是这一个虾皮之家还是这个 Shopee Fans， 他们都是同理的，同样的一个方法。你可以搜索一下 Shopee Fans， 然后打开这一个官网，点击这里的立即下载，那么你把这个下载下来安装到你的一个浏览器里就可以了。这底下有它的一个使用教程，就是说怎么安装下载的。当你把这一个扩展程序安装完之后，你再次打开这个虾皮的页面，你就会看到它的页面是这样子的。从底下就可以看到它的上架时间、各种销量、各种数据，还有它有一些汇率转换的。那么你就可以筛选出你要做的2级类目，然后筛选出海外卖家。这样子的话，这些就是海外卖家的产品，然后你看一下他们的一个上新时间，还有他们的一个销量。如果说是近期上新的又销量不错的，那这些产品就是不错的款，对吧？所以说比较直观，能够一下子就看出数据。接下来就是关于这一个翻译软件的，因为我们做这种东南亚平台，虽然说对英语的要求程度不高，对吧？但有时候它还是需要我们使用到英语的，对吧？那你可以使用这种翻译软件，比如谷歌翻译，对吧？你搜一下谷歌翻译，然后点进来，把你要说的话输进去，那么右边的就可以复制发给买家了。或者说我们也可以用这种翻译软件来翻译我们的一个产品标题或者产品描述，对吧？比如我们1块钱等于 4.5 台币，对吧？然后1块钱等于 5.25 泰铢。所以说通过这种汇率换算，我们可以很快的就换算出各个国家的货币。下面给大家推荐一个做海报的工具，这个叫创客贴，你们可以搜一下这3个字，然后点进来之后就是这个页面。这种做海报的网站呢，其实是很实用的。我们平常自己做一张海报，你可能要花半个小时，但是通过这种网站呢，可能你1-2分钟你就做好了一张图片了。我们来看一下它怎么使用。比如我们做一张横版的海报，对吧？那你选一张图，像这张是它的海报，其实你要做的很简单，你只要把不需要的东西给它删掉，替换成你自己的信息就可以了。直接把它人像抠掉，换成我自己的，这样子一张海报就已经 OK 了，是吧？所以说这个东西很实用的。我们再弄一张，还是同样的，只需要把里面你不需要的成分给它删掉，然后替换成你自己的，那么这张海报马上就生成好了。OK， 然后你看一下它左边这里，它左边这里也可以让你去添加一些素材的，比如说你可以添加其他的一些素材进去，对吧？这底下都有。还有呢，就是它这些地方会有一些模板可以让你使用，对吧？比如说你选它这样模板，同样的还是把它不需要的删掉，然后替换成自己的就可以了。比如说文字什么的，你也可以自己改，对不对？所以说这样子做海报的话，基本上你花个几分钟就能够做好一张新海报了。那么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个网站，就是我们做东南亚很实用的一个网站，你们可以搜一下东南亚123，然后点进这个链接，你看这一个就是它的一个首页了。里面有什么东西呢？里面有一些常用的工具，比如说我们刚刚提到的在线汇率换算，就是从这里来的。它还有一些 emoji 图案，对吧？还有这一个图案，之前我们说过的，在装修店铺的时候会用到这些图案，对吧？所以说这个也是很实用的。还有一些关键词的热度查询，以及我们一些长尾词工具。当我们开始玩广告之后，我们后面就会一直使用到这些，因为这些东西对你的广告帮助是很大的。你可以去查一些词的热度，就是说有多少人去搜索，对吧？第二个点就是抓取图片和视频的工具，就是我们如果做的是精细化运营，对吧？我们后面会经常去优化我们的一个图片，还有我们的一个视频。那
当我们看到别人的图片弄得很好，我们其实是可以去把他们的图片给复制过来的。那我们就需要去使用到这些工具，能够一次性给它全复制过来。我们可以打开这个360导航，这个同样是一个插件。你打开360导航，在右上角这里扩展程序，你点管理，然后这里右上角添加更多扩容，你在这里搜索猫抓，搜索之后就会出现这一个，你把这个下载完安装好，就是我们右上角的这个猫抓。这个怎么使用呢？比如你现在看到这个产品的视频和图片很好，你想用它的，你复制它的网站，张贴在这里。那么我们可以在右上角这里看到它提示你是可以下载了，那你把这个东西下载到你的桌面上，这个就是你刚刚下载的视频，那这个你就可以自己拿来使用了，对吧？同时它这里有这么多视频，是因为底下的这些评论区视频也是可以下载的。东南亚有个特点，就是他们很喜欢这种实拍图，那如果说我们把这种买家的一个买家秀给它下载下来，是不是也是一个很不错的方法，可以提高你的一个转化率的。所以当我们优化图片、优化视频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一个点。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回复买家消息的模板。当我们跟买家聊天的时候，其实他们问来问去都是那几个问题，你可以分为售前和售后，对吧？那你就可以把这些问题给它归纳起来，比如说把它的中文和英文这样子归纳起来，收纳在一起。以后买家想找你问这些问题的时候，你直接复制张贴给他们。比如买家经常会问什么？问你有没有货，对吧？或者问你就是说他东西缺少了，或者问你说这些东西损坏了怎么办？这些话术是我平常自己写的，自己使用的。那你们在这一个课程也是可以下载的。到时候你们也可以把自己新增的给它添加进去，或者是说在你们的店铺后台那里设置就可以了，这样子回复消息会更快。OK， 那第10节课呢就到这里了。这一节课主要是给你们分享这些常用的工具，我自己也是经常在使用的。那你如果说多使用这些工具的话，你会发现你的效率能够提高得很快。特别是选品工具和做海报工具，这些呢都对我们有很大帮助的。还有就是抓取图片和视频的工具，我们如果说想要把产品优化好，视频这一块是不能少的。那这个东西就能够极大的去帮助我们加视频、添加视频。这个东南亚123其实你们也可以多来使用，因为它这里确实有很多不错的工具可以让我们去使用的。OK， 那这节课就到这里啦。Shopee 不难学，我用心教，你用心学。